们今天的主题是比特币最近在7万美元这个关键的位置出现了多空的激烈争夺。我们会从技术面、资金面、宏观环境、机构行为和市场情绪等多个角度来探讨一下比特币能否守住这个支撑位，以及未来有没有可能冲击88000美元。没错，这个话题最近在圈里确实非常火。那我们就直接开始今天的讨论吧。我们首先要聊的就是这个7万美金关口的多空博弈。在2026年4月中旬，比特币在这个位置到底经历了什么样的价格波动？具体来看的话，就是2026年的4月中旬，比特币又来到了一个历史性的时刻。因为在2月份，它曾经短暂的下探到6万美金附近。对，然后在这之后的2个月，它是逐步的回升，并且在最近一段时间多次去测试7万美金这个非常重要的心理和技术的关口。听起来多空双方真的是在这个地方反复的拉锯啊。确实是这样。截至4月13号，比特币的价格依然是在7万美金以上不断的徘徊，多头曾经尝试把价格推高到7万3以上，但是每次都被空方打压回来。所以整体就是一个典型的震荡蓄势的格局。在7万美金这个关键的位置，比特币在技术形态上面最近有什么值得我们关注的一些变化，或者说一些趋势吗？从技术图形上面看的话，比特币其实自从2026年2月5号在6万美金附近触底之后，已经在这个区间横盘整理了2个月的时间，对，并且逐步的向7万美金这个关口去靠近。那这段时间的波动幅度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在这2个月当中呢，比特币的价格主要是在6万5千美金到7万2千美金的区间反复的波动，多空双方都没有办法去实现一个有效的突破，所以就导致这个趋势始终是不明朗的。明白了。那在技术面上面，7万美金这个位置为什么会被大家看成是一个关键的支撑位？它到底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实际上7万美金不仅仅是一个整数关口，它其实还是多个技术指标汇集的地方，所以它在技术分析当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那这么说的话，这个位置一旦守住，或者说一旦失守，市场接下来的走向会不会有一个比较大的变化？没错。就像 Delta Exchange 的分析师 Ria Segal 说的，比特币正在7万到7万0500美元这个区间进行一个关键的整固。对，只要能守住这个区间，那么它还是有机会反弹到7万2500到7万4000美元这个区间的。除了这些呢，最近还有哪些技术面的信号是值得我们去留意的？比如说分析师 Max Trades 就特别强调了7万0500美元这个点位，他认为这是当前上升趋势的一个关键防线，一旦跌破，近期的看涨结构就会被削弱。看来大家都在密切关注这些关键价位的得失。是的，更宽的视角来看的话，比特币在2026年2月下探到6万美金之后呢，其实已经出现了明显的卖方疲劳。链上数据显示，实际亏损已经从高峰时的每天20亿美元降到了4亿美元左右。对，这就意味着被迫抛售的压力已经大大缓解了。那这个市场的买卖力量是不是也发生了一些变化呢？没错，现在的实际利润和亏损的比率已经上升到了 1.4， 是自2026年1月以来的最高水平。这就说明市场的卖压在减弱，对买方正在逐步的占据上风。另外呢，从4小时级别的图表上面看的话，50周期的指数移动均线现在也在7万0300美元附近提供短期的支撑。然后200周期的均线呢，在6万9千美元形成了一个更长期的结构性防线。相对强弱指数目前是在52到53左右，是一个中性偏强的状态，说明市场的动能既没有过热也没有过冷。比特币如果想要继续上涨的话，它在什么价位会遇到比较强的阻力？往上的话，首先它会在7万2千美元附近遇到第一个比较明显的阻力，因为这是最近几次上攻都没能过去的一个短期的高点。再往上是不是压力就会变得更大了？对，更重要的阻力带是在7万3000到7万5千美元这个区间。有一个分析师他叫 Cryptophic， 他把这个区域称作是熊市订单块。就是说这个地方以前是一个支撑，但是现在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强的阻力。所以说7万6千到7万9千美元这个区间为什么会被认为是比特币上涨路上的一个生死线呢？这个区间之所以关键，是因为它自年初以来已经多次阻挡了比特币的上涨。技术分析上面把它标记为 bearish order block 1。对，只要能突破并站稳这个位置，就意味着市场结构会发生重大的变化，下一个目标就会直接看向8万6千到9万美元。如果真的能够突破的话，那8万8千到9万美元这个区间又代表着什么呢？从技术形态上面看的话，这个区间是斐波那契扇形结构和订单块分析共同指向的一个重要的看涨目标。
所以很多交易者都会把它当做潜在的上行目标。如果比特币在73000美元以下持续受压的话，接下来可能会跌向哪些关键的支撑位？按照技术分析，如果比特币一直被压制在73000美元以下，最有可能呢就是会继续去试探68000美元的支撑。对，一旦这个7万美金的关口也失守的话，下一个比较强的支撑就会在65000美元左右。67000美元附近那个 CME 缺口会对下跌起到什么作用吗？有不少分析师是把这个 CME 缺口看作是一个价格磁铁的。他们认为只要比特币跌破了70500美元这个关键支撑，看跌力量就会增强，很有可能会把价格拉到66000到67000美元去把这个缺口补上。要是跌势还不停止的话，下面还有什么重要的支撑可以守住吗？关键的结构性支撑其实是在65600美元附近。一旦日线收盘价低于这个水平，市场的偏空信号会大大增强，对，可能会进一步去考验63800美元甚至6万的支撑。下面我们来看看机构的资金流向，尤其是美国比特币现货 ETF 在2026年4月初到底出现了哪些新的动向？自2024年美国比特币现货 ETF 开闸以来，机构通过这种合规通道入场的资金规模就变成了比特币价格波动的一个关键的因素。对，尤其是2026年4月上旬的资金流入情况，相比2025年的10月份有了非常明显的好转。有没有哪几天的资金流入特别引人注目？有啊，比如2026年4月6号，美国的现货比特币 ETF 单日净流入了大约 4.7 亿美元，这是自2026年2月25号以来的一个新高，也是2026年的第6大单日流入量。这么大的资金流入，是不是说明机构在加速布局？确实可以这么看，因为2026年4月6号之后，资金流入依然在持续。比如2026年4月10号的净流入就有 2.4 亿美元，然后贝莱德的 IB、IT 就占了 1.376 亿美元，富达的 FBTC 也有7800万美元的流入。对，紧接着2026年4月11号，贝莱德的 ETF 又有 1.376 亿美元的资金进入，说明机构的兴趣是非常稳定的。最近这一周，美国的比特币 ETF 资金流入有什么特点？过去7天，美国的比特币 ETF 总共净流入了7358枚比特币，按照当时的价格计算，差不多是 5.34 亿美元。对，这个数据就很有意思，因为它不是说某一天突然冲了一下，而是整个交易周都在持续的吸筹。虽然说 ETF 有资金持续流入，但是现在机构投资者整体的配置比例是不是还处于一个比较低的水平？没错，虽然说资金流入是一个积极的信号，但是也不能太乐观。比如说2026年4月6号的 4.71 亿美元，虽然是近期的一个高点，但是跟2026年1月份动不动就超过7亿美元的流入相比，还是有差距的。也就是说，大部分机构其实还没有把比特币当做一个核心配置。对，根据最新的数据，截至2025年年底，机构投资者在美国比特币 ETF 市场里面只占到 24.5%。对，大部分机构的投资组合里面，比特币的配置还是0，或者说非常少。说到企业层面的话，Strategy 这家公司在比特币投资上面到底有多激进？他们最近又有哪些新的动作？在所有持有比特币的企业当中， Strategy 一直是最激进的那一个。根据最新的数据显示，他们在2026年4月1号到4月5号这几天的时间里面，又花了大约3亿3000万美元买了4871枚比特币。算下来，平均每一枚的价格是大约67718美元。这还只是短短几天的增持，他们的总持仓量是不是已经非常惊人了？是的。紧接着在2026年4月的第2周，他们又用10亿美元买入了13927枚比特币，这次的平均价格是大约71902美元。对，这样的话，他们的总持仓就已经达到了780897枚，占到了比特币流通量的 3.8%。这么大的规模，他们是靠经营现金流来买的吗？完全不是，他们所有用来买比特币的钱都是通过发行优先股和普通股来筹集的。所以他们的这个持仓成本现在大约是在每枚75577美元，这也导致他们的资产负债表跟比特币的价格是高度绑定的。既可以在市场上形成一个很强的买盘支撑，但同时也会带来集中抛售的风险。现在看来，其他的上市公司是不是也在像 Strategy 一样大量的囤积比特币呢？其实并不是这样。目前来看，整个上市公司的比特币持有量里面有 76% 都集中在 Strategy 手里。其他的公司大部分要么就是买的速度明显放慢了，
要么就是已经开始在卖出了。也就是说，企业层面对比特币的投资其实是非常集中的。对，那这种情况会对市场带来什么影响呢？因为绝大多数的公司都没有去复制 Strategy 的做法，所以市场的关注点就会格外的聚焦在他们身上。对，只要他们有任何的加仓或者减仓，都会成为大家去判断市场走向的一个重要的风向标。所以说，现货 ETF 的出现到底是怎么改变了比特币的资金流入方式，以及它和美联储政策之间的关系的？根据 Binance Research 最近的研究，现货 ETF 的推出不仅仅是让资金流入的规模变大了，更重要的是彻底改变了资金进场的时机。在 ETF 出来之前，比特币的价格往往都是滞后于美联储的利率决策的。对，但是现在呢，机构投资者会在美联储实际调整利率之前的6到12个月就开始根据他们对政策的预期去提前布局了。也就是说，比特币已经从原来的政策滞后者变成了现在的前瞻性定价者。没错，就是这种 ETF 驱动的资金流，让比特币对宏观事件的反应模式发生了彻底的变化。机构们现在更倾向于在预期的政策变动之前就提前进行布局。对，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在宏观不确定性依然很高的情况下，比特币的价格还可以维持在一个相对高位。比特币和主流金融市场的联动性最近有什么新的变化吗？美联储最新的研究论文里面提到，从2021年开始，比特币和以太坊这些加密资产开始越来越紧密地跟随美国的宏观经济新闻来波动。比如像利率的决议啊、通胀的数据啊、就业的数据啊，对他们的价格变动和传统股票的同步性也越来越强。这么说的话，比特币作为一种另类资产的独特属性是不是在减弱？是的，这个发现其实就意味着比特币正在慢慢的融入到主流的金融体系当中。对，它过去那种作为一个不相关的对冲资产的特性正在逐渐的消失。聊完了前面的，我们再来说说宏观环境，也就是利率、通胀和地缘政治这3大因素的较量。2026年的4月初，美联储的政策到底出现了哪些新的动向？市场的预期又有什么样的变化呢？最近的这个宏观背景真的是特别复杂。在2026年4月9号的时候，美联储公布了他们3月 FOMC 会议的纪要。这次会议呢，委员会是以11-1的投票结果决定将联邦基金利率维持在 3.5% 到 3.75% 这个区间不变。这也是继2025年连续3次降息之后第2次按下了暂停键。这个会议纪要里面有没有透露出未来他们对于加息或者降息的态度呢？其实这次会议最值得关注的就是有一部分与会者认为，如果通胀还是一直高于目标的话，那么可能有必要进一步的上调利率。这就说明加息的讨论已经重新回到了桌面上。而且市场原本对于今年会继续降息的预期也一下子被推后了。那现在市场对于美联储年底之前的利率走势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看法呢？从 CME 的 FedWatch 工具来看的话，截至2026年4月9号，市场认为到2026年12月，美联储累计降息25基点的概率已经降到了 22.3%， 反而维持利率不变的概率升到了 74%。另外2026年4月底的 FOMC 会议维持利率不动的概率更是超过了 98%。 这么说，大家已经基本上不怎么压住近期会降息了。可以这么说。不过市场在2026年3月的 CPI 数据出来之后，对于美联储年内只降息1次的定价又回升到了 68% 左右。同时加息的可能性也明显降温，美元指数从 104.8 微跌至 104.2，然后10年期美债收益率也从 4.39% 回落到 4.32%。这就使得一些无息资产所面临的宏观压力暂时得到了缓解。2026年3月的 CPI 数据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这次的数据其实挺分裂的。整体的 CPI 同比是涨了 3.3%， 略低于市场预期的 3.4%， 但是环比却涨了 0.9%， 是自2022年5月以来最大的单月涨幅。主要的原因就是能源价格的飙升，尤其是汽油，它的价格在1个月之内就暴涨了 21.2%， 直接贡献了接近3%的月度涨幅。那核心 CPI 的表现是不是和整体的 CPI 不太一样？对，核心 CPI 就没有那么夸张了，它的同比涨幅是 2.6%， 低于市场预期的 2.7%， 然后环比只涨了 0.2%， 也比大家预计的要低。这就说明其实现在的通胀压力主要还是来自于能源等外部供给的冲击，还没有变成全面的内需过热。对，所以对于美联储来说，核心 CPI 的回落是一个好消息。
但是能源价格的这种不确定性还是让他们很难去马上转向宽松的政策。 PPI 数据公布之后，比特币的价格有没有什么大的波动？数据出来之后，比特币一度冲到了73000美元以上。对，这其实反映出市场对于通胀没有变得更糟，还是松了一口气的。但是很快它就回落到了71000美元以下，说明大家的心态还是非常敏感和谨慎的。说到这个，最近的地缘政治风险有没有给比特币和整个加密市场带来什么冲击？其实现在最大的不确定因素已经不是美联储的利率了，而是中东的局势。对，就在2026年4月11号，美国和伊朗在伊斯兰堡开始了他们的高级别谈判，想要就停火、核活动的限制，还有霍尔木兹海峡的控制权这3个关键的问题达成一些共识。但是没想到，仅仅过了1天，谈判就破裂了。双方在所有的核心议题上面都存在着不可调和的分歧。这个消息一出，市场是不是立刻就有了反应？是的，谈判破裂的消息刚出来，比特币就从73000美元以上迅速的下跌，一度跌破了71000美元。对，24小时之内的跌幅超过了 2%。然后整个加密货币市场也跟着走弱，以太坊也掉到了2200美元附近。其他的像 SOL、XRP、DOGE 这些主流的币种也都普遍下跌。除了这个谈判破裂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地缘政治风险因素在影响市场吗？有啊，比如说以色列还在不断的空袭黎巴嫩真主党目标，并且明确表示停火协议不适用于黎巴嫩。然后伊朗这边呢也加强了对霍尔木兹海峡的管控，还说要进行对等的报复。对，这一系列的举动就让整个中东的冲突外溢的风险又升高了。这是不是也让原油价格和通胀预期又重新抬头了？没错，受地缘局势的影响，布伦特原油价格又从103美元反弹到了108美元一桶。对，然后通胀的担忧也再次升温。有一个分析师，他叫 Nick Pochran，他就特别提醒说，地缘政治的后果可能会决定加密货币市场2026年全年的走向。他说现在的复苏是非常脆弱的，中东接下来的演变会在很大程度上左右市场的短期和中期的趋势。咱们来继续讨论一下链上数据啊。现在这个实际亏损和实际利润的数据都出现了下降，这背后到底意味着什么？其实链上数据可以给我们展示一个比价格更细致的市场供需的变化。比如说比特币的实际亏损已经从2025年11月和2020年2月的每天20亿美元左右降到了现在的每天4亿美元左右。对，这就说明市场上被迫卖出的压力已经明显的减轻了。那这个实际利润的数据最近有什么变化吗？现在每天的实际利润也回落到了3亿美元左右，已经快要接近过去1年的最低点了。对，这就意味着那些在6万美元附近买入的投资者，虽然现在有了一些浮盈，但是他们并没有选择大规模的获利了结。所以说这个所谓的卖方疲劳是怎么通过这些数据体现出来的呢？有一个叫 Check on Chain 的分析平台就特别提到，现货市场已经在从激进的卖出变成了一个净买压，对实际利润和亏损都在下降，这种双降的局面通常就是市场从恐慌转向平稳的一个信号。也就是说卖压已经越来越小了，但是价格能不能涨还得看有没有新的买盘进来。对，没错。经过这2个月的盘整，市场上的抛压已经消耗的差不多了，对，这是一个上涨的必要条件。但是它能不能真正的涨上去，还是要靠买方持续的进场。那最近比特币的长期持有者，他们的行为有没有出现什么新的变化？长期持有者的动向其实是一个判断市场健康程度的重要指标。有一个分析师，他通过 CryptoQuant 的数据指出，比特币市场现在正处于一个早期稳定的阶段，而且长期持有的这个趋势正在变得越来越明显。能具体说说有哪些数据可以体现这种趋势吗？可以啊，比如说从2025年10月份开始，持有时间超过1年的比特币数量已经从1200万枚增加到了现在的1240万枚。这说明有越来越多的币被锁定在长期持有者的手里。对，但是 Glassnode 另外有一组数据也值得我们关注，就是长期持有者的相对未实现损失现在已经达到了市值的 14%， 是自2023年以来的最高水平。也就是说有一部分长期持有者其实现在是在亏损卖出的。没错，更有意思的是，长期持有者的 SOPR 已经跌破了1，这就意味着有一些所谓的钻石手也开始认亏离场了。对，这在市场上通常会被看作是一种投降行为。那现在长期持有者群体内部是不是出现了一些分歧？是的，现在就是有一部分人还在坚定的囤币，甚至在不断的加仓，这是他们对未来的价格有信心的表现。
对，但也有另一部分人选择在现在这个价位落袋为安或者止损出局。这说明他们对后市还是比较谨慎的。而这种分化恰恰体现了当前市场多空双方的认知差异达到了一个顶峰。最近比特币在交易所的余额有没有什么值得我们注意的变化？其实现在比特币在交易所的余额一直都处于一个历史的低位，这就意味着市场上可以被立刻卖出的流动性是非常有限的。对，所以这在一定程度上对价格是起到了一个支撑作用的。那是不是说比特币正在从交易所流向长期持有者的钱包？没错，再加上 ETF 不断的在吸筹，还有就是大企业也在持续的买入，比特币正在经历一个从短期投机者到长期囤币者的结构性的转移。就这种趋势其实是强化了市场的底部支撑。然后我们要聊的是减半效应2周年，也就是稀缺性叙事和周期性质疑。比特币在2024年减半之后，它的稀缺性和黄金相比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变化？2024年的4月发生了比特币的第4次减半，到现在已经过去2年了。根据 Cointelegraph 和 Glassnode 的数据，这次减半让比特币的年通胀率降到了 0.85%。对，这是比特币的年通胀率第一次低于黄金的 1.5% 到 2% 的供应增长率，也就意味着比特币在稀缺性这方面已经正式超越了黄金。现在比特币的总供应量已经挖出来多少了？未来的发行速度还会有什么变化？到2026年4月，已经有超过1968万枚比特币被开采出来了，已经超过了总供应量2100万枚的 93%。剩下的大约132万枚比特币将在未来的114年里逐渐的被挖出来。听起来比特币的发行速度是越来越慢了。是的，下一次减半预计是在2028年的4月。那个时候区块奖励会从 3.125 个 BTC 降到 1.5625 个 BTC， 年通胀率也会降到 0.4% 左右。对，这种程序设定的供应上限和不断降低的新增发行率，让比特币的稀缺性叙事不断的被强化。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把它看作是数字黄金，是一种独一无二的价值储存手段。既然聊到这个，很多人都在说比特币的4年周期理论好像没有以前那么灵验了。你怎么看这个问题？现在确实有不少人在质疑，减半到底还能不能像以前一样成为价格大涨的催化剂？对，他们觉得4年一个周期的说法已经越来越站不住脚了，未来可能不能再用这种老眼光去预测市场了。这个逻辑听起来还挺有意思的。那具体有哪些理由支撑这种观点呢？首先就是，现在市场上有了 ETF 和大量的机构资金，所以减半带来的供应冲击已经被大大稀释了。对，过去每次减半，每天新挖出来的比特币数量都会减少几百枚，卖压也会随之减轻，价格自然容易上涨。但是现在现货 ETF 每天的资金流入流出，动不动就是数亿美元，这已经远远超过了矿工每天卖出的那点比特币的价值。所以减半对于价格的那种直接的推动作用已经被这些更大的资金流给淹没了。也就是说，现在的市场结构已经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了。对，没错。以前可能是散户和矿工主导，但是现在比特币的定价权已经转移到了对冲基金、ETF 做市商和期权交易者这些机构手里。对，他们更在意的是美元流动性、利率走向、美股的联动，而不是这个4年一次的减半事件本身。这么说的话，是不是大家都已经提前把减半的预期都打完了？是的，因为2024年减半之前，比特币就已经创下了历史新高，超过了73000美元。对，这种情况在以前的周期里面是从来没有出现过的，所以很多人都认为市场其实已经提前消化了这个利好。等到真正减半落地的时候，反而会走出一个买预期卖事实的走势，就跟黄金、股票这些资产对于已知事件的定价逻辑越来越像。那还有一些人是坚持4年周期依然有效的，他们是怎么解释比特币最近的价格走势的？比如 Fidelity 的 Jurgen Timmer，他通过对比历史数据指出，2024年减半之后的市场表现其实是跟之前的周期是高度吻合的。他认为比特币在2025年的10月涨到了大约125000美元的高点，现在其实就是在走一个教科书般的熊市回调。对，他预计2026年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平淡的年份，整个熊市阶段可能会持续1年左右，然后价格会在65000美元到75000美元之间找到支撑。所以这场关于周期的争论，背后反映的其实是市场正在经历一场巨大的转型。没错，不管最后哪一派是对的，有一点是很清楚的，就是随着市场结构变得越来越复杂，这种简单的靠日历来预测的方法已经很难再奏效了。投资者必须要采用更精细的、更全面的分析框架，才能真正的理解比特币的价格波动。
聊完了前面的，我们再来说说市场情绪和衍生品定位。现在这个市场的情绪指标和技术指标有没有出现什么背离的情况？现在的市场情绪其实挺有意思的。加密恐惧与贪婪指数一直在极度恐惧区域徘徊。对，截至2020年4月12号，这个指数是16。而且2020年4月6号的时候还跌到过12，已经连续17天以上处于极度恐惧了。这也是2026年持续时间最长的一次。照这样说的话，市场气氛是不是已经紧张到了极点？从历史经验来看的话，极度恐惧往往意味着市场可能正在构筑底部，是一个反向的信号。对，但是呢，现在相对强弱指数是在 52.88， 是一个中性偏强的状态。然后山寨机指数是34，说明市场还是比特币主导。这种情绪指标和技术指标的分化，恰恰反映了现在大家对于市场的解读是非常分歧的。好的。那最近衍生品市场有哪些现象是值得我们去关注的？当前的永续合约资金费率已经跌到了负的 6% 左右，这就意味着做空的人要付钱给做多的人，对，说明市场上的空头仓位是比较拥挤的。所以说这种空头集中的情况会不会给市场带来一些额外的波动？没错，如果比特币能够强势突破73000到74000美元这个阻力区的话，这些空头可能会被迫平仓，然后就会引发一波空头回补的上涨行情。另外，现在比特币的 Coin Margin 的未平仓合约量已经涨到了 68.7万枚，这说明衍生品市场的热度是非常高的。对了，最近这个加密市场的杠杆结构有没有什么大的变化？过去24小时里面，整个市场有超过5亿美元的仓位被清算，其中大多数都是多头的亏损。对，这就意味着最近的这一波价格回调，其实把市场里面的高杠杆的多头都清洗了一遍。现在的杠杆结构也变得更加健康了一些。下面我们再把关注点转过来，分析一下风险因素和情景分析。如果比特币能够守住7万美金这个支撑位，接下来会有哪些关键的阻力位，以及可能会出现的上涨目标呢？如果比特币能够在7万美金这个位置稳住的话，那么接下来第一个比较重要的阻力位就是72000美元附近。对，如果能够放量突破这个位置，就有机会去试探73000到75000美元这个区间。不过这个区间是一个比较强的阻力带，想要过去的话，可能需要看到 ETF 等渠道有持续的资金流入。那如果这些阻力位都被顺利的突破了，是不是就打开了新的上涨空间？是的，一旦比特币能够站稳75000美元，就会去冲击76000到79000美元这个区间。这个位置是年初以来多次都没有过去的一个强阻力区，被很多技术分析师称为 bearish order block 1。所以一旦这个位置被有效突破，市场的结构就会彻底的转多，下一个目标就会直接看向88000到9万美元。88000美元这个点位，为什么会成为一个关键的看涨目标呢？因为这个位置不仅是斐波那契扇形结构的一个重要的压力位，同时也是一些技术派所认定的bearish order block 2的区间。对，所以有不少交易者都把它当做一个潜在的上攻目标。最近也有很多人在讨论，如果比特币跌穿了7万美金这个支撑位，接下来会有哪些关键的支撑位可以起到托底的作用？如果比特币守不住7万美金的话，首先会去试探68000美元附近的支撑。对，一旦这个位置也被跌穿的话，下面比较强的支撑位就会在65000美元左右，也就是2026年2月份的那个低点附近。有没有可能出现更极端的下跌情况呢？有的，有一些分析师认为，在极端的情况下，比特币可能会跌破65000美元，然后继续下探去填补 CME 上面的那个缺口，甚至可能会去考验6万美金以下的流动性。最近这个比特币和美股的联动性好像越来越强了。这种情况会不会让比特币面临更大的下行风险？有一个悲观的观点来自于彭博的高级商品策略师 Mike Malone，他特别提到了，自从比特币 ETF 开始交易之后， IBIT 和 SPY 的200日相关性已经接近 0.5， 说明比特币和美股的联动性是明显增强了。对，所以如果美股继续调整的话，比特币很有可能会受到波及，面临额外的下行压力。所以他认为比特币还有进一步探底的可能。没错，Malone 甚至警告说，现在的加密熊市可能还只是处于早期阶段。比特币不排除会重新回落到1万美元的可能。对，虽然这是一个比较极端的看法，但是也提醒我们不能忽视市场的尾部风险。现在这个时间点，有哪些因素是最有可能让比特币的价格产生巨大波动的？首先就是地缘政治的风险，尤其是美伊谈判破裂之后，中东的局势其实是非常紧张的。
对，如果这个地方的冲突进一步的升级，比如说霍尔木兹海峡的安全出现了问题，那么不仅能源价格会受到影响，整个市场的避险情绪也会被引爆，比特币的价格肯定也会受到很大的冲击。看来地缘政治是一个短期的决定性因素。那美联储的政策和机构资金的流向会带来哪些不确定性呢？美联储的动向也是非常关键的。虽然市场普遍预期2026年4月份不会加息，但是全年会不会降息，降几次，其实还是有很大的分歧的。所以接下来的通胀数据还有美联储官员的表态都会不断的去修正市场的预期。然后就是机构资金的流向。2026年4月初的时候ETF 的流入确实是出现了好转，对，但是这个趋势能不能够持续下去，是直接关系到比特币的价格能不能够获得持续的支撑的。好的，我们来进入今天的最后一个部分啊，就是结论和投资建议。现在这个时间点，影响比特币价格最核心的因素有哪些？目前来看，7万美金这个位置既是一个技术上的支撑，也是一个心理上的关口。所以它自然而然就成为了多空双方争夺的一个焦点。所以说，这个点位的得失就像是整个市场的一个晴雨表。没错没错。只要7万美金这个支撑能够守住，市场就有机会去冲击更高的位置，比如说88000美元。当然一旦这个位置被有效跌破的话，就可能会引发新一轮的调整。所以现在这个时间点，机构资金和宏观环境具体都发生了哪些结构性的变化呢？现在的机构资金的流向出现了非常明显的新的特征。比如说 ETF 开始主导市场的定价，然后还有一些大企业在不断的买入，再加上链上的卖压也在明显的减少。对，这三重因素其实是构筑了比特币价格的一个比较坚实的底层支撑。这些因素听起来确实挺支撑比特币的，但是不是说市场就一定会涨呢？也不能这么说。这些利多的因素能不能够真正的推动价格持续的上涨，还是要看后续的资金能不能够不断的进场。对，另外现在的宏观环境也是非常分化的。比如说核心通胀是在降温的，但是能源价格又把整体的通胀推得很高。然后美联储一边在维持利率不变，一边又在讨论要不要加息。这就导致大家对于每一个新出来的数据的解读都会变得非常的复杂和充满争议。除此之外，最近地缘政治的风险会不会成为影响比特币短期走势的一个关键的变量呢？是的，现在地缘政治的风险已经成为了市场最大的一个不确定因素。对，尤其是中东的局势变化非常的快，它对于全球的能源价格和风险偏好都会带来非常大的冲击。所以它很有可能会在极短的时间内改变加密货币市场的走向。对，那如果说我们要去跟踪比特币接下来的走势，有哪些核心的指标是我们一定要密切关注的？首先第一个肯定是价格，7万美金这个支撑位的确认，还有73000到75000美元这个阻力区的突破。对这两个位置的突破都必须要配合成交量的放大，才是比较有效的信号。除了价格之外，资金面和宏观环境有哪些信号是值得我们去留意的？资金面的话，可以每天去看一下 ETF 的净流入情况。对，如果能够连续好几天都是正的，那就是一个比较积极的信号。然后还有像 Strategy 这种大企业的持仓变化也很重要。宏观层面的话，就要盯着美联储的那些官员们，他们有没有什么新的表态，尤其是关于利率走向的一些暗示。另外就是中东那边的地缘局势也不能忽视。还有一点，现在市场情绪这么极端，在做投资决策的时候要怎么去参考这些情绪指标呢？其实现在极度恐惧的市场情绪，一方面是一个反向的信号，说明可能市场离底部不远了。对，但是另外一方面，这也确实反映出大家对于宏观的风险还是非常担心的。所以不能只看情绪指标，还是要结合多方面的信息来判断。对，千万不要把所有的赌注都压在一个信号上面。也就是说，虽然比特币市场变得越来越机构化了，但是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它的风险就降低了。是的，是的，不管是7万美金的支撑，还是88000美元的目标，都是在很多复杂的条件都满足的情况下才有可能实现的。对，所以大家一定要根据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去做决策，千万不要迷信某一个分析或者某一个目标价。好的，今天我们从技术面、资金面、宏观面、机构行为一直聊到市场情绪和风险因素，对，把影响比特币价格的关键因素都梳理了一遍。那这期节目咱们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收听，咱们下次再见吧，拜拜，拜拜。